什么是 AB 教呢？什么是 AB 教呢？就是 AG 跟 BG 哦，两者相结合，脚握也相结合，它能粘着各种材质的东西，两个东西能结合在一起的东西，AB 胶在台湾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。那我今天主要是来介绍这个 AB 胶是如何施作，然后用什么样的工具来施作会比较顺手跟方便。好、哦、，AB 胶呢，它是AG， 好 AG，AB 胶 AG， 跟 BG 哈、哦，这是 BG， 它两个没有合在一起的时候，它们是完全没有作用。那可是当 AG 跟 BG 合在一起的时候，它们就会把接缝，好、哦、接缝，或是铁玻璃，或是铁板，两个不同材质的东西粘在一起。那 AB 胶施作，我们要用什么样的工具呢？好，我先介绍一下这个刀子，我们叫这个叫劈刀，劈刀。哦，那这个是大刀，大刀，各位朋友有没有看过？那这个是小劈刀，这两公分的，这是一公分的。哦，那这两个劈刀呢，在台湾的劈刀是很容易看到见过的。这个是铁板，我们这个材质都是铁板哦，铁板的。那为什么今天要特别介绍说使用什么工具来施作 AB 胶会比较方便呢？哦，因为我人现在在越南，那这些工具呢都是我从台湾带来的，我台湾带来的。那因为越南这边哦，他们使用劈墙壁的工具、劈平的工具是这种工具，塑胶的，哦，塑胶的。那塑胶为什么不适合劈 AB 胶呢？因为 AB 胶啊 ，AG 跟 BG 啊两个混合之后啊，15分钟之内啊，你没有把它施作完成的话，你的刀啊就会很黏。它很黏要怎么办呢？哦，在越南呢，他们是用卡西东，就是我们台湾用的甲苯来清洗。因为我们在施作，在做接缝在劈的时候会越做越黏，它每搅一下它就产生一个化学变化，然后它会越来越黏，然后刀子越来越做。那这个塑胶这个东西啊，它如果用甲苯来清洗的话，它整个材质会融化掉。所以呢，我们要用铁的这个材质哦，铁的材质哦，铁板的这个材质。这个东西呢，我是从台湾带来的，你看这是越南买的哦。那我们找这个刀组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看买这个刀组，看这个够不够直，够不够平。因为我们的墙壁啊一定是平顺哦，平的哦，看我们的刀组够不够直。那 AB 胶施作呢的方法啊，主要是做在锌隔间板、锡酸盖板上面接缝处，接缝处哈，就是板与板之间的接缝处。好，这个是样板，就是锡酸盖板做好的时候，我们中间接缝要如何让它，刷油漆之前 P 图让它不龟裂啊，我们就使用 AB 胶，加上我的什么东西，网袋，让它什么抗裂，好抗裂，那就是施作之前网袋贴好之后，我们把 AG 跟 BG 两个均匀的搅和之后，我们在接缝处下 AB 胶，然后把它刮干净、刮平、刮顺，然后呢等待4个小时至6个小时之后干燥之后，这个材质就很硬了。我手上这是样板哦，样板 AB 胶干掉之后很硬，非常硬，这个材质非常硬。那这么硬的，在接缝处再加上薄薄的 P 土之后，我们再上我们的面漆，就不会有龟裂的情形，那这个东西呢，我们叫网袋。越南这边也有卖。那好，
待会我们就来示范 AB 酱如何的搅拌，如何的搅拌哦，比例是多少，我们待会下一段我们来介绍。来，我们下一段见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来示范如何使用 AB 胶，如何搅拌。那搅拌之前呢， AB 胶的比例是1:1，1:1很重要啊，所以重复讲了一次啊。那 AB 胶呢， A 剂跟 B 剂两个还没有融合在一起都不会有任何的问题，当 A 剂跟 B 剂混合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就开始要算时间。算什么时间呢？它会产生化学变化，我们在施作在板面上或在接着面上的时候，你15分钟至20分钟没有用完的时候，它在你的刀子上会越来越黏，你会越来越难施作，会越来越难施作。那 A 剂跟 B 剂如何搅拌，我现在就来示范。那我们现在挖 A 剂，愿的话该奶 A 剂，四剂都可以用 A 剂。好，我们现在先用这一刀，我放到这板子上。我们刀子哦，一定要清干净，因为我们待会要干嘛？我们要挖 B 剂。那如果 A， 我们刀上啊，如果啊 A 剂的那个料啊没有用干净，我们直接下到 B 剂的桶子里啊。4个小时之后 ，B 剂这个桶子啊就会坏掉，里面的材料就会坏掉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把我们上面的刀啊挖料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把我们上面的那个 A 剂的涂料弄干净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挖 B 剂，来 B 剂，一样。好，这就是 B 剂哈，这是 B 剂 ，B 剂会有点软哈 ，A 剂是硬化剂哈。好，我们看看放到板子上，这两者的数量有没有一样？补充一点哦，我们搅 AB 胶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找工地啊，或是一般的纸板哦，只要是平面干净的纸板，然后呢，我们上面把它清干净，我们就把我们的 A 剂跟 B 剂放在上面。好，可以看一下 A 剂跟 B 剂的数量是不是1:1，是不是一样多？好。我现在 A 剂跟 B 剂呢还没有开始搅之前，我还是得再重复说一次，当 A 剂跟 B 剂两者混在一起的时候，你施作的时间哦，不要超过15分钟，这一些施作的时间不要超过15分钟，因为超过15分钟的时候 AB 胶它会越来越黏哦，会变得跟口香糖一样，那如何搅拌？我们是用 A 剂跟 B 剂两者混合的时候，我们是用画八的方式来搅拌。那如果我们今天是用这种铁板，我们一样是缠起来用画八的方式来搅拌。好，画八的方式来搅拌。那我现在就来示范一次哦，因为哦，当我一搅拌之后，我就开始算时间，我这个 AB 胶要如何把它消掉。好了，仔细看哦，这是 B 剂，
跟 A 剂准备混合啊，有没有？开始画吧，一只脚，一只脚，搅到两个颜色哈相均匀，不能有白，有蓝，好不好？还，这就还是还没有均匀，这个就是还没有均匀哈。通常我们搅拌呢，一分钟或一分两分钟之内就会搅完，看到没有？这代表还没有搅均匀，还没有搅均匀哈。所以呢，我们一样继续搅拌，把它搅均匀。继续搅拌，记住 A B 胶每搅一次哦，它就会越来越黏，会越来越黏哦。所以动作一定要快。让各位看，这已经是均匀的样子了哈。好，我把板子拿起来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是均匀的，均匀的样子，一定要搅均匀，一定要搅均匀哈。没有搅均匀呢，会有什么结果？就是你在接缝处涂下去的时候，等它干的时候，它一样会脆裂，它一样会脆裂哈。好。那我们现在就是把这 AB 胶搅好之后，我们去用到我们已经准备好的接缝，那我们换到下个场景去。像我们这边收刀后，这边有破口的地方哦，这都不行哦。像这个板有高低落差，我们就要把那个落差接缝把它补起来。
来看一下镜头这里面，刚刚我说了，时间久了它会变得越来越黏，越来越黏，会越来越难施作，会越来越难施作，有没有？越来越黏了。如果你今天是用塑胶板的话是不好施作，铁板的话就已经感觉到会 AB 胶，如果你没有在一定的时间内做完的话，会越来越难做。所以做 AB 胶也要有一定的速度跟时间。看啊，这个破口就不行了。我们现在刚刚施作完那个 AB 胶了哈，那刀子我们要如何清理？我们要如何清理？好，这张刀子上很黏哈，那清理我们用这个卡西多啊，越南叫卡西多啊，在台湾我们都是用甲苯啊，在台湾我们都是用甲苯哦。那清理刀子很简单，我们就直接把它放下去，然后呢？表面这个有看到，有看到这个胶，把它弄下来。它背面也是一样，背面也是一样。那呢，大刀清理好了，那我们清理这个小的刀子，清理这个小的刀子一样，把它胶上去。然后呢，用大刀来。把它的表面弄开，好，然后呢，找一块干净的布擦拭，擦拭干净，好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我们今天的 AB 胶施作教学就到这边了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教学见。